Hello， 大家好。你知道我们的社会等级不是由金钱的多少来决定的吗？而是由秉承富豪才知道的规则来决定的。这些规则细小到你不了解就一定会犯错，比如你的走路姿势，你几点吃晚餐，你养的什么花，都在说明着你的社会等级。就连我斥巨资故意买了一件新衣服穿出去，就这心态都能被轻易识破。那行，我不出门总行了吧？就你不出门，你在网络搜索框里打出来的词语也标明着你的社会身份。今天就来聊一聊顶豪们习以为常却秘而不宣的规则。首先明确一点，我们今天聊的社会等级不是按照金钱的多寡、学历的高低来评判的，而是品味、价值观、生活方式、行为方式来划分的。从童年起的经历、感受，养成了独属于你的品味、风范、认知水平，这些都决定了我们的社会等级。所以，就算两家紧挨着的邻居赚的一样多，由于生活方式的不同，也被划分到了不同的社会等级当中。当肯尼迪看到电视里尼克松的采访时，跟朋友说，他也太没品位了。我之前了解到的社会等级是按照有钱人、中产阶级、穷人来划分的。要具体的了解社会等级，还需要把有钱人再划分成3份。第一份，也就是最有钱的人，那不就是福布斯排行榜上的人吗？答案是错。在人类社会金字塔最顶端的这一群人，也被叫做看不见的顶层。他们非常害怕自己的名字出现在媒体、报纸、电视、杂志上，所以他们是绝对不会暴露自己的。那么有钱还怕人知道，还得藏起来，那有意思吗？顶层富豪也表示非常无奈。其实曾经的他们也曾夜夜笙歌，招摇过市，纸醉金迷，那也被叫做黄金时代。然而风云突变，咔嚓一个震雷，1929年10月29日，股市崩盘，一夕之间，富豪变乞丐，500家银行倒闭，600万工人失业。难道富豪被打垮了吗？当吃不上饭、流离失所的人们也这么想的时候，就发现街上虽然没人，但高档大厦一幢一幢的开，富豪们夜夜开party，就是你们把钱卷走了。于是富豪们带着媒体与大众的记恨和慈善机构的追逐跑了。这里包括洛克菲勒家族、杜邦家族、福特家族、文森特家族都属于这里。他们的特点就是财富完全是由继承得来，在他下面一个阶级也被叫做上层阶级。聪明的你一定猜到了，赶上福布斯排行榜的所有跑出来的活泼的都属于这一层。比如赶住白宫的人，富兰克林家族、肯尼迪家族，然后就是中上层阶级，他们就是法语里所说的布尔乔亚式，典型的穿衣风格就是时令。就算是中上层阶级比看不见的顶豪还要有钱，也绝对不会被划分到那个行列，因为财富不是由继承得来。这个排序可以说成是富豪们的鄙视链。当你看完这个视频后，你就会发现这个鄙视链延续到方方面面。请从以下选项中选出不是富豪的东西。 A. 天美式手表， B. 指南针袖扣， C. 雪佛兰汽车， D. 领带。答案是 B. 指南针袖扣。说实话，我好喜欢这指南针袖扣啊，精致可爱，功能齐全。它怎么了？富豪为什么不会拥有的？这是袖扣啊，你必须故意伸胳膊才能露出来袖扣，这太高调了。富豪绝对不会干出来镶金牙、咧着嘴、戴手表、拍大腿这种事儿。富豪原则1：低调、低调再低调原则。同样，他们也绝对不会把大大的 logo 穿在身上。请从下面的选项中选出是富豪的东西。 A. 带有名字的手帕， B. 小羊，活体的羊，会咩咩叫的羊， C. 金属盔甲，可以穿戴的盔甲， D. 苹果手表。答案是 C. 金属盔甲。看到这个答案，我只能说不愧是富豪。谁会买这种又招黑又占地方还没有用的东西？你说对了，
富豪就喜欢朝晖的东西。顶豪原则2：不实用原则。我家有仆人的，怎么会朝晖呢？间接地显示自己的身份。与这种显示仆人有着异曲同工之妙的就是顶豪原则3：不易打理原则。比如必须得穿雪白的衣服和裤子，屋外的垫子也要铺成白色的，玻璃桌面、黄铜把手，一些都需要花时间去打理的东西，都能显示出富豪的身份。富豪为啥不配拥有手帕？顶豪原则4：去个人化。因为上面有名字，这种将名字与物品联系到一起，就像小孩经常说这个玩具是我的，这个水杯是我的一样幼稚。话说我妈真的特别喜欢在我的衣服还有红领巾绣上我的名字，有的时候可能是着急吧，就只绣姓。有同款妈妈的请举手。小羊又怎么了？富豪确实会在庭院里养一些家畜，小羊这种既能包养有汤又能自己跑着玩的小动物，让富豪觉得它太经济实用了，不符合原则2：无用原则。同样的，就像那种既能打台球扣上盖又能当饭桌的多功能台球桌，也是富豪们绝对不会选择的。记得几年前看到一个新闻说，某个奢侈品品牌洗了一次就坏了，官方给出回答，那玩意儿本身就是一次性。我一点都不想做顶豪。那苹果手表又做错了什么？顶豪原则5：低科技性原则。苹果手表错在它太高科技了，通常越是高科技的新兴的就越表示了低的阶层。同样这个标准也适合我有一款带计算器的手表，或者是带日历的手表，都属于这个行列，甚至包括秒针都会减损社会地位。富豪们会认为你是车站发车计时员吗？要精确到秒。确实有很多很贵的表，功能也有点多，但是它在设计的初衷就是为低阶层准备的，只有低的阶层才会把自己的身份和贵重的物品联系到一起，甚至包括机场的装修设计风格和广告宣传语都是为平民设计的。明白了这个道理之后，一细品真有点扎心。与之相反的就是顶豪原则6： Vintage 原则。家具啊、装饰啊、衣服呀、壁画啊，越是老越是旧越好，最好从石器时代传下来，那才是最珍贵的。接下来就到了雷区，不是有一句话这么说吗？能把衬衫穿得好看的人才是真正有气质的人。那么怎么把衬衫穿得好看呢？是人的原因吗？不是，是衬衫的问题。来看这张图片，你看出来了吗？他穿的不是休闲衬衫，而是正式衬衫。衬衫还分休闲和正式吗？分。那怎么区分休闲衬衫和正式衬衫呢？正式衬衫一般都穿在西装里面，它的衣领都会比较挺实硬实，这样既能承受住领带的拉扯，又能承受住西装厚实的衣领的不变形。而且呢，由于它是穿在西装里面的，颜色款式都不会太花哨。休闲衬衫就是款式各异，颜色新颖，肩章、口袋、袖扣一应俱全，百花齐放。休闲衬衫本来就是为运动休闲而设计的，也就没有正式衬衫的织线那么密实，就没有了正式衬衫的那种轻微的光泽。同时它也不用掖进裤子里，休闲衬衫的衣长会稍短一些。现在你一定会区分休闲衬衫和正式衬衫了。那么即使你明白了这些，不管是休闲衬衫还是正式衬衫，它都分圆领、尖领、翻盖不翻盖、锥形不锥形，下摆的款式都有不同。接着看这张照片，没啥问题。施瓦辛格的特点是什么？是有块有肌肉，肌肉多，正常尺寸的袖子就穿不进去，能穿进去了呢，袖长又太大了，大家都劝他花点钱找个裁缝吧。而我完全不存在这个问题，我小时候长得特别快，我妈呢也是会过，从来都给我穿大衣服，这样就会好久都不用买，而我也习惯了穿大衣服，越大越有安全感，即使是到现在也是一样。有一次我出车祸，我妈就非常心疼的跟我说，哎呀，你小时候真是太惨了。
那一般被汽车撞了，鞋都撞飞了，人也一般都得死。我说妈呀，不干那事儿，就是它不是汽车，我自己拽个跟头鞋也能飞，因为鞋太大了。同样衬衫也绝对不能太干净太白，看上去就像第一天上班的商场巡逻员。顶好原则7，过犹不及原则。衣服太新或过于整洁，都象征着地位的不稳定。同样的原理，系得标标准准的领带也表现着过于缺乏信心。女王不也穿别人穿过的鞋吗？最离谱的就是把花大价钱买的高定的衣服给磨坏后再穿上，显示出自己对任何事物都漫不经心的样子，这才像一个优越贵族。我要是敢这么祸害任何一样东西，我妈都会给我打跪下，把我逐出家门。如果说衬衫是雷区，那么西装可以说是原子弹爆炸区。这都在说明这套西装你从哪儿偷来的呀？不合身。同样呢，老钱们也非常喜欢穿西装，因为西装可以让运动身材和从事体力劳动、肌肉发达的人穿上奇丑无比。原则上是3扣西装比2扣西装更好。美听众懂了之后 KO。 那好，我穿2扣的 KO。 与它不相上下的就是美代中，而美人中显然是最出名的。他明白自己不能在3扣还是2扣当中纠结，于是就这样。而卡特本身走的也是亲民路线，同样也是走亲民路线，却走到了凡尔赛街上的是美龄中。为了表示自己足够的平民，他把所有知道的富豪规则都反着用。顶豪原则8，有机物原则，所有物品都要选择有机的、天然的。所以里根就决定穿全化纤的、一轮的，电视自己，表示自己没有裁缝，还特意选择穿大2号的西装。尽管穿成这样，他仍旧失败。尼克松抱着福特和卡特哭成一团。这些原则你都记住了吗？除非我家祖坟冒石油，不然谁也撼动不了我垫底的实力。中世纪的贵族也留下了很多今天看来挺可笑的审美取向，也许后人在看我们这一时期的人也觉得挺可笑的。但是经典最终会被时间沉淀下来，而那些经典也是需要你在生活中慢慢去体悟、打磨、权衡，然后找到独属于你的、别人模仿不来的品味。最重要的就是千万别为了看上去而看上去，过于努力却适得其反，就真的有点可怜。比如尼克松。今天就聊到这儿，拜拜。拜拜。